小姐姐，你也太假了吧！自己骗钱不承认，到头来破防了骂别人，真的是笑死我啦！真的被你笑死啦！动点脑子吧，小姐姐，我们印尼大队人都被你得罪过，现在装什么深情呢？装什么情深呢？我们根本就没有说过要做好朋友，好不好？我也不是你朋友，好不好？我骂你是单纯怕别人受骗而已，毕竟我好友已经受骗了耶。